一个是一碗粥，还有一个呢是代茶饮，它们大有来头，大家想象不到吧？这个是我从今天做客养生堂的这位国医大师他的养生秘籍当中偷学来的，很有意义，真的。我先请一位观众上来尝一尝，我们猜猜这个粥啊，这个饮品里都有些什么，好不好？谁想喝一喝？这位女士，来，我们掌声欢迎这位女士。谢谢。感谢哦。那先喝一口，这个代茶饮其实看得出来里面有点什么哈。有什么味道？里面有菊花。对，我们都看到了。除了菊花之外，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看看你能不能尝得出来。就是菊花。那你就觉得这是一杯菊花茶，肯定没有那么简单。好，没关系，你至少猜对了一样是菊花。那我们再来看一看这碗粥好了。啊，看上去应该是一个大米粥，但是上面有一些药材。你尝尝这个粥的口感是什么样？没什么味啊，就是没有那种明显的中药味儿，对，吃起来还挺像普通的粥的，对，能接受，能接受。所以你知道这味药材是什么吗？还有吃到一些什么其他的？我怎么感觉这好像是当归？那有当归的味儿吗？哦，没当归，芡实是小的鸡头米，没关系，不重要。好吃就行，没有其他的异味。没什么味。谢谢。由于你特别支持我的工作，你一上来我决定送你一份大礼，你想要吗？送你一份大礼，冷热都能做的九阳破壁调理机。谢谢。回家做好吃的去哈。谢谢。来，非常感谢，请回坐。谢谢。有好吃的，又有好拿的。当然很开心，但是大家注意两个细节。第一个细节就是，无论是这个代茶饮还是这碗粥都没有中药味儿，比较容易大家接受。第二个细节我讲的是什么？大家还记得吗？我跟国医大师学来的。我说说这个故事哈。其实呢，是有一天我去这位老人家的家里做客，他特别有学问。一进家门，好长一面墙全部都是柜子，柜子打开全是书，顿时就觉得特别的有文化。然后我就装模作样的看了好几眼。有中医的，也有西医的，因为他对于西医方面也很了解。然后还看到了一个是他的养生菜谱，我特别想跟他借回家来仔细的端详，但后来一想，肯定是人家家的精华，所以不能冒昧的借走。于是我趁他不注意，偷偷的翻了2眼，找到了2味特别有用的方子，就是今天请大家品尝的这个。所以我也不知道我学做的对不对，更重要的是我光看怎么做了，没看它到底是做什么用的，所以今天心情特别的忐忑，等于我偷吃偷来的嘛。但是还得请这位专家告诉我们，这个东西有用吗？怎么用？有哪方面的用处？我们先带着疑问来认识一下今天做客养生堂的专家是谁。1956年，他成为了新中国第一批学中医的大学生。从此，他开始了对中医长达60年的学习和探索，专攻肺系疾病，有自己的一套独特体系，为中医倾尽心血，终成一代国医大师。他就是曹恩祥。今天，曹老携大弟子张洪春做客养生堂，教会大家受用一生的养生方法。来，让我们掌声欢迎国医大师。中日友好医院中医呼吸内科的首席专家曹恩祥曹老，以及他的首席大弟子，同样来自中日友好医院保健办公室主任张洪春老师，欢迎2位。曹老您好。小心点啊，慢着点。小心，又见面了。您好，曹老。张老师好。谢谢。来，2位请坐。好，2位请坐。曹老，我这个要首先跟您道个歉，我这就叫学艺不精，最后还得把老师搬出来，偷学了您2招，然后不知道他们俩做什么用的，所以这个确实是可以对我们养生有帮助的代茶饮和粥，对吗？明白。给他改善一些个咳嗽呀、喘息呀，有消霉音啊，突然的这个嗓子发痒有帮助的，是这么一个，都是跟肺部相关的一些疾病是吗？它这个气管跟肺是相连的，是吧？这2个方子啊，一粥一个饮啊，是曹老师多年来对呼吸系统疾病诊治的一些经验的总结吧，啊，也是献给我们各位观众的一个礼物。
曹老对肺病啊，特别是重视肺肾同治，对调补肺肾。所以曹老啊，大家都知道，因为曹老来过养生堂很多次，曹老是中医肺部疾病方面的大家，他钻研呼吸科的问题很多年。我们要说，在过去有一个特别有意义的经历，大家都还记得2003年发生了什么，对不对？2003年，非典一线，曹老亲赴非典的前线抗击非典。我们来看看当时的一组很有意义的照片，我们来看大屏幕。曹老是北京首位应邀为非典病人看病的中医专家。曹老，我们以为非典那个急性的抢救性的疾病应该是西医冲在前面，没想到咱们中医也冲在了前面。因为我是那时候是中医内科的这个副主委，也兼这个呼吸的这个主委，对，所以这个人家给我打电话，能不能给帮着看一看啊？向您我求助了。就去了，上午出门诊，下午我就去了，去了广州。到广州以后，晚上到我就去看病人去。右手边第一张，应该是右手边第二个最高的那位是您，是吧？对，看得出来。这个真的是在咱们这儿。这是在北京北京地坛了吧？北京地坛医院，对，去会诊的时候已经回来了，出了照的一个片儿。那一张是在广州，第一张是在这张是在广州。但是上午的时候，我又看了看，提点建议，提点我的思考。我还是从温病学这个角度提点建议。下午啊，我又去了云南去会诊去了。所以跟很多中医相比。您是真正意义上第一位赶赴前线抗击非典的中医大家。对啊，您想03年的事儿，我记得昨天曹老说，82岁，周岁82，今年83虚岁。03年那也60多了，60多吧，快70岁了，对不对？10几年以前了。对。将近70岁高龄，听到前线有需要，第一时间就奔赴了。我们再强调一个话题，就是冬病夏治。我们夏天了，可能大家感冒发烧的没有那么多，咳嗽的没有那么多。但是如果夏天我们能够把冬天的病提前的防治，到了冬天我们这些呼吸系统疾病啊，可能就不会找得那么频繁。所以今天我们还要跟曹老来探讨一下关于呼吸系统疾病的治疗的问题。到底有哪些是曹老的专业主攻的方向呢？我们准备了题板，结合着题板，请您说。中间有3个问号，3个问号分别代表的是什么呢？我们一个个来揭晓，好吗，曹老？我们先揭晓中间的这个，最中间的这个是代表什么？风，是所谓从风论治吗？我们有一个充分论治的这个研究。这个是什么意思啊？针对这个疾病的它的临床表现，表现有风症的特点，这样的这个疾病，比如哮喘，它有一种因风引起，这个出现的一个突然间的喘，这个有哮鸣音，一阵阵的发作性的，给人造成很大的痛苦，也是一个呼吸道疾病的很突出的一个疾病。发病原因，从西医来讲，它是支气管哮喘，从中医来讲也是一个哮症，因风引起的，是哮喘的中医的症候之一，一个类型。今天我们主要讲的是跟它相关的这些。今天我们讲的是跟风相关的一个类型的。好，会造成什么样的问题呢？我们要揭晓接下来的2个问号，一个叫做风哮，还有一个叫做风咳，这又怎么理解啊？这个因风啊，可以引起呼吸道的疾病。那么一个呢，就是可以引起哮病。因风引起的哮病，它的特色呢，跟那个我们以往上学的学的那个，这个有寒咳、热咳有区别。这个是风咳，因为风的游走性。风哮，这是风哮。哮是寒哮、热哮加，我们又研究了一个风哮，而这风哮呢，从西医角度来讲，还是以过敏性的这个原因为多见。所以痰少、咳嗽，也有喘息，喘息有哮鸣音，就是中医说的有如水击声，
一会儿我们来说具体的症状。所以您的意思是，风效是您带着团队研究出来的结果吗？在古籍当中有类似的记载吗？这是我们在研究哮喘过程当中发现的。过去2个，一个寒哮，一个热哮呢，还不够完善。还有另外一种类型，痰不太多。表现风症突然咽痒、鼻子痒，有一些个这方面的这个因素的哮喘。是这么一个思考。所以听曹老一直在说很多的症状跟风效相关的症状，既然有2点，我们先说风效好了。我们提到了很多的症状，它都跟风的游走性有关。为什么曹老坚定地认为这一种哮喘是因为风邪致病的呢？我们可以结合着道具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包括它的症状、发病的位置都是有区别的。这是一个示意图啊，如果这是我们人的气管的剖面，那它这个风效表现是什么样的呢？哮喘啊，它叫支气管哮喘，在支气管这个位置，它有气道敏感度高，或者反复的炎症，或者是因为其他的因素的过敏，它会引起气道的敏感度发生变化，整个气道都会发生变化。这个气道的发生变化，这个它的变化可以经过试验。就是做肺功能的激发试验、舒张试验可以看得出来。这样的话呢，可以西医诊断哮喘。当然可以做一些过敏因素了，还有一些其他的检查啊。这是从哮的角度来讲，它哮的角度呢，它跟这个风咳的角度那个机理都是气道敏感，但是临床表现不一样。那个是哮为主。哮喘为主。有没有您印象特别深的风哮的患者？你们帮我们回忆一个，他整个状态是什么样的？这个病人呐，这类病人挺多的，因为我们搞呼吸嘛。这个哮喘的病人占一定的比例，大概在15%到20%。有那么一个病人，40多岁，外地的，他呢，因为他有突发性的老是哮喘，喘起来挺厉害。这个有的时候还能经过治疗还缓解可以。但是他也发作的时候啊，不是痰多，痰不多。但是发作起来啊，有咽痒、鼻子发痒，有时候有咳嗽，咳嗽不了多少痰。但是他有哮鸣音。有这么一个病人，就是那个喘的声音，是吧？这时候是叫，这个中医过去书籍里记载是如水击声那么一个意思。那么他因为有这个病时间比较长了，到处求医院，这个到处求治疗方法，打广告，哪儿呢有广告就跑那儿跑，老看小广告，所以他治疗的效果也不理想。来我们这儿来看病，我们也经过检查，也经过这个了解他的病史，认为他也是一个哮喘，但是他痰不太多，突发的，具有风的特点的那种哮，这个哮喘，所以我们就从风论治了，这么一个病人。所以听他的症状表现，确实跟风有很密切的关系。中医界对于哮喘病机的认识一直沿用古人以痰为中心的观点，有不少因过敏、烟尘、异味、螨虫、动物、毛屑等引发的哮病，痰象并不明显，反而临床上风象突出，并且这类患者从痰论治效果并不好。曹恩祥曹老打破既往痰为宿根的理论，提出了此类哮喘当称之为风哮。张老师，您可不可以结合着一些具体的症状来跟我们讲一讲，当风哮发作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什么样的表现？好，来，我给您准备了题板。风哮的病人啊，他的病位啊，主要在我们的气道，表现为气道的挛急。它的临床表现呢，第一个临床表现就是反复突然发作。突然发作，就是病人的病情突然发作。今天跟正常人一样，
大概转身儿，病人哮喘就发作了，啊，就像曹老说的憋气，啊，喉中痰鸣，啊。第二个症状呢，它可能要伴随一个，在发作之前啊，它可能要伴随一个鼻痒，嗓子发痒，啊，厌氧，这些临床表现。第三个临床表现呢，它有明显的过敏的因素。哦，它是因为过敏因素，你比如说体质的问题，有湿疹呀、荨麻疹呀、过敏性鼻炎啊，有这些因素，啊，或者是闻到了一些特殊的气味儿，汽油味儿啦，或者是咱这个污浊的空气啊，或者是寒冷的刺激啊，这些都是一些过敏因素。还有一个，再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曹老为什么说它是一个风哮呢？就是说它没有明显的寒热痰的表现。这是什么意思啊？什么叫寒热痰呢？因为我们传统的中医啊，把哮喘病啊分为寒哮、热哮。寒哮、热哮。寒哮的病人呢，他是吐泡沫痰。而且伴有呢发热、恶寒这些临床表现。热哮的呢，痰是黄的，痰比较多，而且呢，喘憋的症状比较明显啊，张口抬肩这样临床表现。同时伴有呢口干啊、大便秘结呀、这些热象。还有一个痰的症状是什么呢？就是曹老刚说的，痰量比较多。第二个呢，痰鸣啊，喉中痰鸣有声啊，这些临床表现。所以在风哮的病人当中，寒热痰的表现不是很明显。这是风哮的一个典型的一个特征吧。您能不能帮我们回忆一个您自己遇到的病人的例子呢？在临床上，刚才曹老讲了，临床上哮喘的病人还比较多。我在刚上班的时候，就曾经遇到有几个比较特殊的病人。第一个，有一个30多岁的小伙子，他原来也有病史啊，就是我说的，他有过敏性鼻炎，也有过哮喘的发作史。有一天，他陪着他的爱人，他爱人刚怀孕3个月，去傍晚的时候去公路上散步，突然从他的路边上过了一个公共汽车。你想想，90年代的公共汽车和现在的公共汽车还是有区别的，漏油。汽油味儿非常浓。这个车过去以后，这个病人马上就感到憋气、胸闷，哮喘发作了，马上送到中日友好医院去了。这是他就是发作比较快的特点。当时收入我们科的时候，这病人症状已经缓解了，只能症状减轻了，但是听诊的时候肺部还是有罗音的、哮鸣音的。这是一个。另外，我们还能见到这样的病人，大家都有体会。今天5月份，在4月份的时候，有很多病人，在4月份或者说到8、9月份，季节性非常明显。一到了这个季节，病人就打喷嚏、流鼻涕，甚至喘，对吧？这样的病人，他总结规律：我一到4月份要犯病，我怎么办呢？第一，我出差了；第二，我出国了，反正种种借口离开北京，这样呢。它能够避免它的发作。它可能是不是跟柳絮啊什么的有关系？就是有过敏因素有相关，对，可能我们自己都有感受，虽然我们没有哮喘，但是到了比如说柳絮纷飞的季节，我们出门会发现自己打喷嚏的次数比别的季节都要更多了。它也是我们身体的一种过敏反应。这个就是所谓风哮，它是有过敏因素的，发作特别的突然，咽痒。鼻痒，而且我们的痰有的时候都没有，也没有热痰和寒痰的表现。那既然结合着风哮，从风论治，怎么办呢？我们也坐下来给大家讲一讲怎么办了。我就想到我一开始让这个姑娘尝的这碗粥，这个粥是治疗风哮的吗？还是这个粥是从某个治疗风哮的方子演变来的？在风哮的病人的缓解期可以选择使用。你比如说缓解期的时候，他有些气短的症状有些少量的痰的时候，可以选择一个。还有发作期和缓解期的说法，我们大家来看大屏幕发作期黄龙舒喘汤，缓解期调补肺肾方。曹老，为什么在不同的时期要用不同的方法呢？这个就是中医的特色了。它这个有不同阶段的表现，
有不同的病机，有不同的症状，这个内容，所以在运用的中药的辨证论治的时候啊，在选择，一些个，比如刚才说了一个有寒效，有热效，是吧？我们这个叫风效，说那个寒效呢，当然就用温药了，热效呢就用清的药了，那风效呢就用疏风的药了。所以这么一个，所以有区别。所以您的意思是，如果是在发作期的话，我们先得把它的表现那些急性的症状给治疗好，然后到了缓解期，我们也需要通过其他的方法来巩固。对。那我们先来说说发作期适合用的这个黄龙舒喘汤。黄龙舒喘汤呢是曹老治疗风效的一个经典方，也是曹老的学术思想的结晶。里边呢有芝麻黄、地龙、石菖蒲、苏叶、苏子、蝉衣等等药物组成。它的主要呢就是芝麻黄和地龙。麻黄呢在这里呢主要是一个宣肺、散寒、平喘的作用。地龙呢是一个咸寒的，它主要作用呢是疏风、解痉、平喘，是个君药。然后呢，配伍的药呢，你比如说苏子、苏叶，它是一个下气消痰的，也能平喘。苏叶、蝉衣呢，能够疏风解痉，帮助这个麻黄和地龙达到了疏风解痉的作用。同时，这个方子里还配有这个白果和石菖蒲。这个里边的作用呢是一个开窍，开窍平喘的作用。另外还有白芍甘草达到一个缓急解痉的作用。所以整个这个方子来讲呢，就是一个疏风宣肺，解痉、止咳、平喘的一个方子。主要是治疗风效的急性发作期的一个方子。对啊，因为在着急的时候得先把这些症状给缓解下来。那您看到了缓解期了，它关于肺的问题就没有那么强调了，它叫调补肺肾方，怎么还跟肾有关了呢？曹老，中医这个从治疗呼吸道疾病，老是强调一个是肺，一个是脾，一个是肾。肺呢，它主要以咳嗽、宣肺，肺气不宣，出现这咳嗽这些症状。痰呢是从脾上来考虑的。因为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这个痰的根本在脾上，所以跟这个脾脏有关系。跟肾有关系的呢，就是肾管纳气的，所以它管喘气气急这个，所以这个我们这风效呢是以肺跟肾突出，痰不是太多，所以呢，当然这个我们治疗起来也考虑到脾的问题，但是调补肺肾呢，就是从这儿来的。对于肺部疾病的调理，曹老十分看重肾的作用。由于肾主纳气，如果肾失去纳气的功能，就会导致呼吸短浅等表现，从而导致哮喘等疾病。同时，对肺肾的调理不单单针对肺部疾病，很多肺肾虚的情况都可以用曹老的方法进行调理。那么，曹老是如何调理肺肾？他推荐的家庭食疗方又是什么呢？调补肺肾方都由哪几味药组成啊？稳定期的时候呢，进行中医治疗，它的目的是什么呢？第一，预防它的再次发作。第二个呢，如果在预防过程当中，它再次发作的时候，可能程度要轻，或者是每年的发作次数要少，这是一个目的。还有个目的就是延长它的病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病是反复发作，逐渐加重。所以曹老对缓解期的哮喘的病人也非常重视，说他总结了一个经验方，叫调补肺肾方。调补肺肾方呢，有西洋参、山萸肉、五味子、枸杞子、野杨藿、丹参、茯苓等组成。这个方子的特点是什么呢？是调补为主，补中预调，是个标本兼治的方。它的用的西洋参西洋参的量它不是太大，一般曹老用3克左右。它主要目的还是一个补肺、养阴、健脾。
这种山芋肉啊、五味子啊、枸杞啊，它都是补肾纳气的。补肾纳气的。这种阴阳货呢，它主要是补肾温阳的。这种丹参呢是活血，茯苓呢是健脾化痰。所以你可以看出，有补肺的，有补肾的，有纳气的，同时呢，它还有一个化痰活血的作用。所以说，它是一个标本兼治调补为主的一个方。所以我们的这碗粥也应该是从这个调补肺肾方当中脱引出来的。对。其中比较重要的又没有那么多药味的药材加入在其中。对。也适合大家喝。那我们来给大家揭晓一下，到底这碗粥里有什么样的乾坤？走，张老师，这本大书。只有2味吗？一个党参，一个白果。刚才我们看到的那个是党参啊。这个方子啊非常简单，一个党参，一个是白果。党参的作用是补中益气，补肺健脾。是我们常用的一个补药，而且呢比较平和。白果呢，白果大家都知道银杏树的果实嘛，对吧？它只有定喘咳、练肺气的作用。所以这2个方子合在一块儿呢，对缓解期的病人，刚才我还谈到了，对一些倦怠痰不多，这样的病人，哮喘病人，或者说一些慢性病，这样的病人呢，也可以选用这个方子。它叫参果粥。我们大家一起来看大屏幕。我们上有党参多少克打了个问号，白果多少克也打了问号，还有多少大米也打了问号。所以这个时候就是知识点啦，如果您想要知道的话，马上接下来我们张老师就会告诉大家。当然了，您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养生堂的微信公众号，里面详细的内容也在等着大家。我们来说说具体的克数吧。当然也要告诉大家什么样的人能喝，推荐给什么样的人，不推荐给什么样的人。党参呢一般是15克，白果呢一般是5到8枚，大米呢一般都是适量就可以了，主要是根据自己的口味吧。根据家里有多少口人一起来喝这个粥。对，是吧？这怎么煮呢？就像我们一样，在煮粥的时候把党参和白果放进去就好了。首先要把我们的中药材要清洗一下，清洗一下，然后呢，按照我们煮粥的那个程序就可以了。然后不适合什么样的人喝？有什么样的禁忌？这个如果病人是急性发作的，你比如说正在喘的时候，不太合适了。第二个呢，痰黄的时候，病人咳嗽、吐黄痰，实证的时候也不太合适。建议这2种情况下还是不再选了。我想要预防未来出现这样的问题，可以喝吗？可以的，就是如果病人有乏力咳嗽痰不是太多完全可以用这个方子来进行调理。明白了，所以大家一定记住了，这个克数呢，你也可以不用着急抄下来，因为我们的微信里都有，所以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养生堂的微信公众号，打开之后做一个截屏，这个图片就永远保存在您的手机当中了。再次的温馨提醒大家，记住我们的参果粥如何做，1天1次就好，不用天天喝吧。一开始需要一个持续的过程。持续多久大概你需要2、3个月以后是不是还得休息休息？不能长期喝，一个口味的问题也需要一个恢复的过程。所以至少要先坚持喝2、3个月，然后才能够达到平喘的效果，尤其是缓解期的患者。好的，明白了。参果粥，党参可以补益脾肺，白果敛肺定喘，扶助正气，增强体质。对于平时有咳喘表现的人群，我们可以用党参15克，白果5至8个，大米适量，共同煮粥即可，可以早晚食用。所以我们说完了针对风效的问题，我们有什么好的在家里处理的办法？接下来我们要回到中间了，来，张老师。麻烦曹老，我们要讲一讲关于风咳的话题了哈。刚才我们说了风效的由来，您的研究，那再来说说风咳。风咳也是您带领着大家做的研究总结，还是在古书当中有记载呢？因为中医我们的教科书里头，一开始我们上学的时候，后来几期的教科书基本上都是这个风寒咳嗽，
风热咳嗽是风燥咳嗽这么一个分类，就没有这个风咳。可是这个风咳呢，我们在临床当中观察，确实有这一类的病人，跟风寒、风热、风燥有区别的，一些症状学内容。我们经过查问一下，在《诸病源候论》，大屏幕上给出来了，隋朝的，它有一个10咳，它1曰风咳，2曰寒咳，还有脏腑咳。但是这个风咳里啊，后来有的书记载，就因咳语言不得静也，就是咳嗽起来啊，这个说话就受影响了。对。所以现在啊，经常有这样的病人，我们观察人家古人还是真是看到了这一点。我们这里有好几位是这个因为咳嗽，当老师上不了课了，停课了。有的呢打电话打说不上来了。对，真有这种情况。耽误工作，所以这种风咳啊，它有个突发性，也是具有风的特点。它就风为百病之长，风为六淫，风寒暑湿燥火之首。对，这个风性善动，这个风性挛急，都符合风的这个特点，所以我们也给它叫风咳。这个曹老呢，之所以提出来啊，从风论治，他主要是根据他多年的临床经验，从风效、风咳这个临床表现来类推的。大家知道，风效的病人呢，就有反复发作，时发时止，发作的时候痰鸣气喘，缓解的时候呢和正常人一样。另外呢，风效的病人呢，还有一个特点，就有过敏因素比较明显。有家族史。风咳的病人呢，有几个特点：干咳、无痰、反复发作，而且时发时止。另外很典型的一个症状是什么呢？就是厌氧。嗓子一痒就咳嗽，而且这种咳嗽呢是难以抑制。咳嗽的时候呢，一般是晚上，这个比较重，所以通过这些临床症状，曹老认为呢，和我们的中医的风邪的性质相吻合的。因为中医认为风呢是风盛则挛急，风为百病之长。这个所以呢，曹老提出来啊，叫从风论治，风效和风咳。我们查问一下，还真有治疗这个一些个要求。就因风者，心平主治。这药不要热了，平的药来治疗。曹老有没有风咳的病人？您在治疗的过程当中，自己印象也特别深的呢？太多了，肯定的。因为这个我们现在门诊上的病人啊，大概有40%左右，这咳嗽的都是风咳，咳嗽的。有的跑到好多地方。这个病人这类病人挺多的。这个他主要是说他咳嗽。有的是1、2年的，有的是几个月的，有的还3、5年的、7、8年的都有。他这种咳嗽特点就是突然间，咳嗽没有多少痰，痰不多，但是他嗓子发痒，有的人就误认为是咽炎了，实际不是咽炎，是气道敏感造成的。这个咳嗽的一阵儿，完了以后没事了，待会儿不知道什么原因。又咳嗽去了，又发作，突发的。他这咳嗽特点啊，很特殊。跟这个风寒风热的它不一样。风寒风热它有表症，可以有痰症，有热症。痰多，有白痰或者黄痰，有这些区别。好，所以这个我们这个思路啊，是适应于我们说的这个风咳的专门针对风咳的这一组病人。好。曹恩祥曹老在多年的临床实践中发现，很多患者的咳嗽具有阵发性、急迫性、突发、突止、变化莫测，同时还有咽痒等症状，遇刺激加重，发病时难以控制。这些表现类似风的特点，而从风论治起到了良好的治疗效果。因此，曹恩祥曹老针对此类患者和疾病，当称之为风咳。
那我们到底我们自己如何来判断这个症状表现是不是属于风咳呢？我们也拜托张老师帮我们像讲风效的症状一样，来总结一下风咳都有哪些症状表现。第一个，它是个阵咳和顿咳。什么意思啊？一阵儿一阵儿的。所说的阵咳、顿咳呢，不咳嗽的时候跟正常人一样，咳嗽的时候一般还控制不住，就是刚才说的，因咳言而不得静也。就是因为咳嗽连话都说不出来。比如说病人接着电话的时候，突然要遇到了一个刺激，马上就要咳嗽。这是他的典型的症状。第二个症状就是遇刺激咳嗽，啊，就是咳嗽之前啊，肯定能找到诱因。你比如说寒冷的刺激、气味的刺激，这些都是。第三个症状呢，就是厌痒咳嗽。这个时候鼻子不痒了，只有咽痒。咽痒咳嗽就是病人反映什么呢？嗓子发痒，一痒就咳，难以抑制。你想抑制这种咳嗽或痒，很难。最后一个症状是无痰和少痰，就是这病人表现为干咳，阵咳、顿咳，没有痰，或者是咳吐少量的白粘痰。另外还有就是一个厌痒，嗓子一痒就咳嗽，还有一个有明显的诱因，这就是一个风咳的特点。那张老师，您看啊，其实他们的特点非常的像。那我们怎么来区别它到底是风效还是风咳呢？都是因为风而导致的呀。风效和风咳啊，刚才曹老介绍了，它的病因病机是一致的，都是由风所造成的。但是呢，病位呢，对风效来讲呢，它是这个气管的痉挛。痉挛以后造成了这个气管的敏感痉挛了以后呢。呼气交换功能差一些，所以病人会表现为以喘为主要临床表现。风咳的病人呢，他是肺气上逆，上逆以后呢，以咳嗽为主要临床表现。虽然呢表现不同，但他的病机是基本一致的。以风为主。明白了。这个刚才提到这个风咳跟风效病因病机是有相同之处。它西医啊，哮喘也分两类。一个叫咳嗽变异性哮喘，也叫这个呢是以咳嗽为主的。那么就属于我们的风咳。表现不同，但是原因都是一致的。机理一样。那我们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呢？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告诉大家，针对我们风咳的问题，尤其是缓解期可以喝的那个代茶饮是什么？来看看这一壶代茶饮，上面飘着菊花，但是这里面有3味很重要的中药材组成的。但是揭晓药材之前呢，我们还是得打开曹老的养生经，看看这个代茶饮的名字和方解。来，张老师，曹老您请坐。菊花，这其中有甘草、菊花和乌梅，我们分别来说说它们的作用吧。先说甘草。甘草啊，中医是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这里用它主要是取之于甘酸缓急的作用，利咽的作用，就是我们这个方子里用的甘草的目的啊，就是缓急解痉的作用。菊花，菊花呢是大家都知道，经常喝菊花茶，它具有疏风清热，上焦有热的时候啊，双目红的时候啊，大家一般都选菊花用。这个地方选菊花呢，主要是选它的祛风作用，祛风作用。还有最后一个乌梅。乌梅呢，乌梅大家也很常见。乌梅这个药呢，具有缓急、养阴，这些作用。所以我们整个方子来讲呢，它就有一个疏风、缓急、利咽的作用。对我们哮喘的病人，或是就是曹老说的风咳的病人、风效的病人，都可以选用。在缓解期的时候，能够减轻一些症状。这个小方子叫疏风止咳饮，大家也注意到我们的克数都是问号，所以到底具体的克数是什么呢？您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养生堂的微信公众号，里面结果在等着您。我们也告诉大家吧，菊花用几克，乌梅多少克，甘草多少克？来，给我。菊花呢一般是2克，乌梅呢是1枚，甘草呢1克2克还都可以吧。
对，所以就应该是那种酸酸甜甜的口感，但是因为乌梅只用了一小颗，所以刚才我们尝起来觉得特别的平淡，只有菊花味儿，说明真的挺好喝的。我们再提醒大家，什么样的人适合喝？比如说，除了刚才我们说到的风咳症状的人之外啊，有的人。比如说容易咳嗽，那出现了什么样的咳嗽症状的人，可能也可以用这个疏风止咳饮呢？一般情况下呢，这个方子呢是一些干咳的，干咳痰不是太多的，咽喉部不适的，这也可以选择。无痰的咳嗽，少痰的咳嗽，干咳无痰的，那什么样的人不适合用？你比如说有什么禁忌？这个痰多的，哮喘的急性发作期。这些都不得合适用。所以我们今天给大家讲了2个方子，再次提醒大家，如果想要知道这个方子具体的克数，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养生堂的微信公众号。节目的最后呢，我们也要给大家介绍一道美食，到底是什么呢？打开手机淘宝、手机天猫摇摇摇，参与互动，马上抢红包。接下来就让我们共同走进由专利好油金装金龙鱼1:1:1调和油冠名播出的养生厨房，来了解一下。太高兴了，终于迎来了1年1度吃皮皮虾最好的时节。最近这个皮皮虾可谓是个网红了，特别流行的一句网络语叫做“皮皮虾，我们走，一起去找男朋友”。就您这皮皮虾的造型，这还怎么找男朋友啊？不是，他这都在那下腰呢。对，您这是活的吗？您这是绝对是鲜活的虾。就是皮皮虾它那么笨，您给它翻过来下个腰，它就自己不能动了。就非常老实的这么一种玩法，不好。那好了，这皮皮虾现在是正当季，那咱们怎么能够把皮皮虾做的它酥香可口，面皮带肉一起吃？您跟夏大叔一起学。那不扎嘴吗？补钙了。没错，补钙了。合适的烹调方法，合适的火候拿捏，它自然就能够连皮带肉一起吃，酥着呢。又酥又补钙，营养又好，没错，同时还省去了这个剥皮的时间。没错，皮皮虾其实咱们在家里边生怕它扎嘴，没错，还扎手呢。没错，有时候剥皮还会把那个手给扎破了。没错，那所以说你看到就是它的这个壳的边缘是带钩的，对，所以它是非常容易扎嘴。那我们在吃虾之前，拿这个剪刀，很容易。把小刺儿直接剪掉，对，这个方法太棒了。而且呢，如果说是咱们今天说的是不剥皮吃这个虾，如果说是我处理完这个刀口以后，咱们剥皮也是非常容易，更方便。对，明白了，剥皮不剥皮，咱们吃着都不会扎嘴，不会扎手了。没错，皮皮虾它跟日常咱们经常吃的河虾相比的话，这个营养上它是有优势啊，还是说它不如河虾呀？实际上，这个呢，在我们的《随机居饮食谱》里就记载了，说我们的河虾呢有补肾、通都、有温阳的作用。但是呢，里面还有一句话叫“海虾跟它功效相近”。所以呢，这个海虾也是一个补肾、温阳、通都之品。而且皮皮虾是我知道的，就是我们老百姓能够接触到最好的纯野生的食材。它没有养殖的是吗？没有养殖一只皮皮虾的这种可能。也就是说，本身咱们的皮皮虾全部都是野生的，然后它是海产品，就意味着它可能跟日常咱们吃到的一些河虾相比的话，富含更多的营养元素。没错，皮皮虾呢，咱们都已经处理好了，稍微的往上面放一些淀粉，不要太多。淀粉起什么作用？起到酥化它表皮的作用啊，帮助它的那一层表皮起酥起脆。没错，包1层粉就可以了，不要太多。好了，我们准备一些油，今天的油就稍微的多一点。炸过皮皮虾的油也是特别的香。我拿这个油来做一个虾油面，太可以了，一点都不浪费。没错。那咱们这个油温呢，差不多在7成热的时候，我们把这个虾肉放到漏勺里边，读秒，15秒的时间，第一次炸就出锅了。15秒就可以是吗？1、2、3、4、5、6、7、8、9、10、5、4、3、2、1，起锅。第一次可以看到虾表面已经变得膨胀起来了。没错，拍的那一点淀粉其实也已经吸附了它表面的水分，防止了油的烹建，保护了咱们的安全，所以很重要。对，最重要的是什么？你可以看到很清楚，就是这个淀粉在皮皮虾表面会有一些小的气泡，这就是那种酥香口感的来源。炸一遍可以吗？不可以，复炸完了之后，它才是入口一嚼即碎。非常酥脆的，没错。继续油温回到7成热。复炸多长时间？还是15秒。还是15秒。好，走。
很快，15秒加15秒，其实也就是30秒，半分钟的时间，咱们这个皮皮虾酥脆的效果就已经有了。没错。5、4、3、2、1，出锅。这个皮皮虾的皮已经完全炸酥、炸透、炸脆。没错。看着已经起了那种小泡泡的那种酥皮了。对，而且你看捞出来的时候，它完全都是支挺着的。你可以听到这个虾的酥脆。听到了皮儿。哦，你在酥这个已经都掉了。好了，那咱们在第一时间把锅里边这个底油爆香，爆香料，姜和蒜末哈，虾入锅，小香葱，那快速的椒盐。看到锅里的这种虾的状态是那种干香的，没错。好了，椒盐皮皮虾瞬间继承。要扎嘴先扎我是吧？张老师别跟我抢啊，一定把当英雄的机会留给我。这个头酥着呢。您入口之后稍微一嚼，立刻完全碎掉了。你看，如果说是您想吃皮没问题，要不想吃皮，咱们通过这种刀口的处理以后，我们也是很轻松的就可以把这个皮剥开。可以看到，这也是椒盐皮皮虾的一个特点。看到，可吃皮，好去皮。对，这个皮非常容易就可以给它剥开了。现在那就是肥美的虾肉。哇，外酥里嫩极致的表现，应该就是这个椒。